Hello，大家好，我是空调小哥。今天我们到一个人家装潢的房子，然后带大家看一下，我们来搞个空调之一内机。它这个空调呢，本来是这样子的啊，本来是这样出来，然后这样出去到那边阳台蛮远的，胡师傅正在做安全带。然后它现在打了一个斜洞，就不那么费事了。我们直接把这个管子等会儿抽进来，从那个斜洞再装出去。对，就是这么简单。这个老师傅装潢非常厉害啊。干装潢累不累？哎，美颜的，给你搞年轻了。现在再一个人搞的，他把你搞的那个找的西部的找的啊。是。可以开始。空调小哥不上。这个安全指数一定要做到最高，知道吧？然后这个具体的这个空调难度系数10颗星，所以由小哥出手。飘窗啊！你看，空调胡师傅还是比较牛叉叉啊。这个难度系数太大，只能由小哥被迫出手。给他点颗星啊！我们这个玩笑归玩笑啊，但是还是提醒大家，不管你是1楼还是2楼还是3楼，只要有高处，还是把安全带穿好，知道吧？生命诚可贵，对吧？且行且珍惜。现在小哥已经出来了，你看，他这个有个平台，这个平台还是非常大的。你看小哥晒的，小哥其实很白的，这家伙纹身都晒黑了。但是这个空调我发现有个问题，带大家看一下啊。看这个空调好像有点漏制冷剂，能看出来吗？有油，好像是粗管子漏，细管子好像也有一点点。这个是一台科隆的，我原本以为它是变频的，但是看了一下，它这个是个老科隆的，不是变频的，普通机，22制冷剂的。这个空调是什么制冷剂？能从外面怎么看？大家能看到吗？啊，这个写的是 R 制冷剂1.34 kg， 看到了吗？这个就是普通定频机22制冷剂的。如果是变频的话，它会写的 R410，有的它写的比较小，知道吧？你看小哥前2天干活，手都受伤了。现在外机已经启动了，还是老规矩。如果是老空调，大家一定要先用手背先用手背去感受一下有没有电，因为你不可能把电笔随身携带，对吧？电笔不可能24小时都带着干空调，所以你用手背去试一下。收制冷剂还是老规矩，把细管子先关起来。由于它这个加固管子加了2米的，所以管道比较长，我们大概等个10秒钟左右，10秒到15秒就行了啊。好了，为了不耽误大家时间，小哥刚才暂停了。我们再把粗管子把它关起来。关紧了以后，这种普通定频机直接拔电啊。这个线的话，因为它加长过，如果你移机或者是你自己拆完以后重新装，这个线你怕接不住怎么办？直接剪掉它，以后对颜色接就行了。这就是最笨也是最简单的方法。现在我们空调抽出来，我马上给你报新的。不行，我这个车站不合作，行，你太有干劲了。你就不让我拿个手机咋的是？好，我马上把它重新包一下。我在拍这边，没拍你。哎，现在这个管子漏气，然后这个胡师傅把这个头子稍微做一下，要不然这样再按照刚才那个接上去的话，氟利昂肯定是要漏掉的。有责任心啊！不错，好好干啊！不是。不是他的意见。
大师傅也不说说话，大师傅哪个大师傅啊？沉默是金嘛。沉默是金。空调管子全部重新包了一遍，又恢复新的一样。这空调以前移过机的是吧？这个不是全球不是，就是离了房客。啊，房子买的一个。房客买的。房子买他给我了。哦。阿弟啊。我中500万我要上天。啊，根本你嫖起来走路啊。我嫖。啊，就阿弟吧，你是嫖起来的。嫖你。阿弟。对对对。你看胡师傅。就做个头子，这个上半身你怎么还湿了？我的个乖，你这也太虚了。穿牛仔裤闷的。你看你这上半身这个汗流的，你这也太夸张了。我这出去爬进爬出都没流汗，我这个嘛。你那个有风哎。对吧？我这不要用劲嘛，我操。哎。少办点事嘞，真是。它这个洞重新打了，然后这个挂板也要重新挂一下。要稍微高一点，不能像之前那个比较低了，因为它洞加高了。哇，打得真好，打得。哇，我是不是看见洞就不行了？好，内机已经挂到位了。我们现在开始排空气，我细管子已经用扳手把它紧紧了，粗管子没有紧。然后我现在把细管子的阀门打开。这样粗管子就会有气出来，大概也是15秒左右因为它这管子长20秒了。好，现在时间到了，我们把这个粗管子把它紧紧。好，然后再把2个阀门打开。然后我们现在把这个粗细管的阀门2个都打开，2个阀门都开到底，这样制冷剂就循环了就可以了。马上接线。线的话，刚才由于我们用了那个最简单的方法，就是把它剪掉，所以现在你按颜色对接就行了，一根一根，下一根接一根，下一根接一根啊。现在我们开始添加制冷剂，现在压力是3个压力，加到4个压力或者4.5就可以了。今天室外温度大概30度左右。空调加氟的话，这个加液口是在这个低压上面，知道吧？粗的是低压，细的是高压。现在空调装完了，老板正在支付当中。是不是？老板支付当中啊。别发多了，一台空调又轻松搞定。好，本期视频就到这里。如果你喜欢我的视频，帮我点个关注，我们下一期见，拜拜。